陈佳兰陈佳兰陈，呃，打扰一下，我这儿有个小区业主集体委托的案子，说是你们公司两年前有过调查采访，但是我在网上搜搜不到、啊。 大概是两年前的夏天，下水管道的问题，小区的开发商和物业都推诿责任。一档民生调查类节目，不是《福星面对面》，就是《明察暗访》吧？我我我知道了，谢谢啊。 不过你今天是不是嗓子出现什么问题了？我们不是普通室友，我们是秘密室友。我没有心情跟你开玩笑。我问你，你到底推荐多少人去过那间减压馆？呃，具体还记不清了，我真的记不清了。不过得到的反馈是好的。 呃，也是有效减压了，所以我才推荐你去、哦。谢谢，不用，我不是你的客户，我要工作，你别打扰我。哎，陈、哎，陈、嗯嗯、佳兰这是生气了。佳兰。 再兰，再兰，我帮你喜欢吃的螺蛳粉品种买全了，快出来吧！一二三，哎，是这户吧？亮着灯呢，看来的确是在躲你啊。这何正玉真是阴魂不散，看看甩都甩不掉。嗯、啊，你看。 你看那像不像陈佳兰？你们家小婉的就是。怎么？哎，上车说呀。陈佳兰，别跑。达军的声音。这不是我的车吗？我车不是早就卖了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 什么情况？ 大佬，Hello, oh. 嗯。有这么冷吗？这人怎么这么乖啊？就是穿这么多。<laughs> 喝喝喝！十月底开业，难道这里是？